是的，各位观众，还有这个主播，我们已经可以看到，在中正纪念堂的自由广场上面有人，他们利用他们的身体，可能停留着，可能跳动着。我目前并不知道原因，但是经过我们刚刚访问的结果呢，他们这一群15到25岁左右的年纪人，很明显是为了就是自由广场，是为了自由，是为了自由在跟海洋大道做一个呼应，做一个回馈。最近自由广场然后是沟通。See